看一次笑一次的广告你肯定没看过。买了夫人，集体呼叫，集体呼叫，收到回复。听到了，哎呀，莫在那屁脸屁脸的，整得老子紧张得很。领导说需要派越秀的全勤哦。老子晓得，哎，问你，最近单位的经费是不是很紧张哦？给老子整个手机来拍月亮，那个能拍到全景嘛？你往后头退一点嘛！老子不还不想来往后头退吗？我比你还慢，退，我还要啷个退嘛？退到太阳那边去啊！刚才我跟你说个事儿呢，我那个安全扣扣好像在飞耶！哎呀，你喊他把说出来反对了嘛？你在宇宙蹦迪吗？你喊老子退噻，那还矮了。那你有啥子意义没得嘛？你给老子跑！在太空高头不要扮凶了，你又在屋头守，嘴巴闭了。这下对了没得？对了，眼睛对了，还是要见，老子还要退。不着急，你慢慢到嘛。哎，到，我自个儿也等你。到嘛，我看到你，没问题。还要到啊？你到嘛，未必我还等你嘛，啷个嘛？要得嘛。哎哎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又啷个了？你喊老子到，老子把门拿来砰砰来关起。哎妈，你在屋头没得哦？糟了，老子在太空了嘛，钥匙没带，啷个办喽？啷个办？我觉得你选颗好看的星球，随时等死嘛。哎呀。你搞快点把任务完成了哈，待会我开飞船来接你吃火锅。你二哈，你要来哟，我现在感觉我脚杆有点打闪闪。没得事，你不要怕嘛，现在你把手上那个机器按下去。哎，真的，经费不是够弄镭射投影吗？那个是个横幅，需要成开业吗？哎呀，你莫闹，快把横幅地球框到一起拍下来。又框不到，那个横幅是大了的嘛。哎呀，你又咋子嘛？哎，那个阿姆斯特朗你认得不？认得嘛。我把登月第一人留下的脚板印踩了半截。那算了，你莫回。